这支影片呢，我要来评比台湾的辣椒酱，又是辣椒酱，可是不一样。先不要划开，先不要觉得它是不是才刚评比辣椒酱，因为台湾有很多种辣椒酱，这一种辣椒酱呢，就是膏状的，然后就是里面没有辣椒的这一种，这种感觉就很像麦当劳啊、肯德基啊，他们会附的那种番茄酱，因为泰国也有附这种，所以我反而觉得这种比较偏向蘸酱，不是拿来调味的。可是很厉害的地方是，连这种膏状的辣椒酱，台湾也发展出自己的品牌啊。因为我在想，泰国有这种辣椒酱是膏状吗？泰国有炸鸡酱？没关系，先不思考这件事情。感觉泰国可能会输的事情，我就不进一步思考。来吃吧，这个是万家香的味噌辣酱，是小辣的，使用非基因改造黄豆，100%纯天然酿造。它的辣味酱是以整粒黄豆发酵制作。豆味噌为基底，适合搭配炒面，甜不辣，肉粽。哦，对吼，你们肉粽也是沾这种酱？没有吧，我试过肉粽也是沾那种辣油的酱啊，到底肉粽要沾什么酱？可它的颜色，它的长相就是番茄酱一模一样呢。可是我来问聪明的台湾人，你们知道番茄酱其实是没有番茄吗？番茄酱其实是木瓜，结果我讲错了。来试试看味道，好吃。它有豆瓣酱的感觉，可是没有那么豆瓣。然后呢，有辣哦，辣的感觉很像辣粉的辣。然后有甜味，感觉蘸炸物肯定很好吃呢。虽然他说它是味噌，可是我反而觉得它比较偏向豆瓣。这种酱我几乎可以一直吃耶。这个酱呢，其实有很多的味道，可是它的甜度呢是占超过一半，所以呢没有杀伤力，然后让人吃得很开心。哎，这个我是认真的很喜欢，不错哦，第一瓶就已经表现得这么出色。这个是云林的花生小辣酱，是全素的北港名产，它说是采用纯天然古法干酿，沾拌炒皆宜。哦，这个感觉更浓稠呢。然后颜色其实蛮深的，讲真的，香气真的很像番茄酱。还不错，虽然第一口下去它是咸的，会让你吓到，可是它的咸呢也没有是死咸的，而且它完全不甜哦，然后它没有任何的辣的轮廓在里面，味道很像蚝油，可是不像蚝油那么的咸，然后也不像蚝油那么的膏状。它感觉适合去沾炸物，可是不是味道重的炸物，薯条可以，可是如果是那种已经有调味过的炸鸡就不太适合，因为它味道偏重。不是不好吃，只是蛮出乎意料，但是停不下来。可是其实我蛮喜欢的，真的停不下来。可是就是，应该是说它没有什么杀伤力，所以就是可以一直这样子。这个是爱滋味甜辣酱，含天然茄红素。听说这个就是台湾人都知道很有名的品牌，它颜色真的很像泰国，就是沾炸鸡的那种辣椒酱。熟悉的味道，甜度呢也是刚刚好的，没有任何的辣味的感觉。它就是有一种小时候还不会吃辣的，是想要展现出自以自己很厉害可以吃辣，所以吃到它就会觉得哦自己好厉害可以吃辣酱那种心态。童年的味道，小孩子的味道，但是它反而也是甜辣酱的刻板印象的味道，对它的期待也不会觉得它会辣，因为这种高的辣椒酱根本就不会辣，所以没有让人生气的点。这个是丸金辣椒酱，他说是基隆特产的，他说丸金是自日治时代起在基隆开始手工酿造生产味噌、豆瓣、甜面酱等各式酱料，所以是老品牌的感觉，基隆三宝之一的调味圣品，同时一直就是从日本人那边学过来，混合在地的做法食材，变成属于自己的特色产品。和这个形状反而比较像豆瓣酱呢，我刻板印象当中的豆瓣酱就是长这个样子。
瓣酱。可是是好吃的豆瓣酱哦，有些豆瓣酱太咸，太多料，反而变成一坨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没办法沾。这个至少还可以沾到酱料的感觉。然后呢，有香，有咸度，可是那个咸不是死咸。豆瓣酱我觉得很厉害的地方是，如果那个火锅很好吃的话呢，豆瓣酱很多余。可是那个火锅很难吃，没什么味道的话呢，豆瓣酱就会非常被需要。我觉得它是因为有豆类的关系，所以它味道真的有酱油的感觉，可是没有酱油的咸。这个可以想象拿去做泰式蟹酱空心菜，完全可以，完全说得通。我会觉得它反而比较适合拿去炒，不是拿来沾。这个是龙红豆乳花生辣酱，他说沾拌煎炒一瓶对味。哎，这个辣椒酱是不是鹅啊煎的酱？这个是目前香味蛮独特的，然后形状也最不一样的一瓶哦。它反而比较多的是透明感，然后颜色也没有那么红，你还可以看到里面的一些料，所以这个辣椒酱是有加花生跟黄豆的，好空虚的味道。如果比喻成饮料的话，它真的就是微糖的程度，你吃下去你就会觉得怎么这么清淡。你确定你可以沾什么东西吗？因为可能原本的东西调味都已经比它还重，或者你拿去炒，你有办法展现出你的味道吗？先撇开它很清淡的这件事，它的味道是好的。都已经快吃完，我都还没办法解释它的味道到底怎么样，可是它的辣有后劲哦，不是多大辣啦，可是至少有感受得到。如果给小孩子吃的话，他第一口可能觉得还好好吃，他越吃他会越受不了，因为他那个辣会慢慢出来。这个是东泉辣椒酱，怎么会出现它？他刚刚不是在这边哦。我还想说收不到哦，来不及哦，等这位大妈吧你，结果他在半路出现了。嘿所以这个呢是台中人的骄傲。我第一次去台中演讲呢，有听众拿这个辣椒酱给我，我当时真的问号到不行，我真的想说我还要扛回台北。可是我有去台中拍过美食，它辣椒酱很神奇，会什么都搭。但看到这个东泉辣椒，我突然想起了一个细话，本来去台中玩有想过要拍，就是来看看到底东泉辣椒配什么不搭，因为上次连鹅啊虫配这个都搭了，所以就很好奇，就是它到底会有什么配在一起会更好吃，或者配什么会更不好吃。想看的话呢可以留言。反正呢如果你想看的话呢，我们就会继续用这一瓶。成本就是拉的超级低的，因为成本又低，质感又不高，所以就没有抱走中间了。没有脸去参加，那个奖就站在那边了，我就够了。可是东泉辣椒酱的体感是最水的呢，最一体的。好久不见啊，东泉辣椒，感觉好久没有去台中了。真的不一样，我没有想要拍台中人马屁，可是呢它的辣椒它是甜的，可是它又有那种奇奇怪怪的属于它自己的味道出来，甚至有吃到梅子酱的轮廓，而且它明明就是用黄豆做的，为什么就跟其他人不一样？你说它没有辣，它又有一种超级微超级少的辣的轮廓，你还是可以感受得到，所以是一个心机很重的辣椒酱，就是都有达到标准，你休想羞辱它。但我反而是觉得它比较偏向沾酱属性，因为它真的有点太水了。你看，不要以为我会一直称赞它到底，我还是有办法找出它美中不足的地方，因为你美中不足，你才有进步的空间。总而言之它是厉害的。这个是高庆泉辣椒酱，台湾老字号，从1939年传承的好味道，是全素的。这个属性是跟东泉一样，水感比较重一点，因为刚刚倒它就是下来了。诶，这个颜色很好看呢，颜色很透彻，然后均匀。
它是目前为止跟其他辣椒酱很明显的不一样哦，它有醋的轮廓在，可是不是醋的酸哦，就那种微微的呛的那种感觉在里面呢。就是因为它有那个醋的感觉，所以你的味觉会误以为它有酸味，可是其实它是没有的，味道其实相当复杂呢。它没有辣味，可是咸度跟甜度是偏适中，它不是最好吃的一瓶，可是它是最不一样的一瓶。这什么很励志的鸡汤这个是日新辣椒酱一辈子的好味道，它都是特级的，看颜色就觉得它很浓哦，应该是蛮辣的。然后上次我吃那个辣椒酱评比，一堆人来密我说要去挑战一间很辣的店，我才不去我为什么要去哈，我喜欢吹冷气，喜欢在自己的这个空间自己在那边自己说话除非是业配啦，真的是不是吓到了，是不是本来要放特写你看哦哦哦，这个很不好看哦这个特写很不好看怎么会联想到那边去？对，它是目前为止颜色最深的，它已经不是红色了，它已经快变成黑红黑红那种感觉了。哎，它确实不一样，可是它不一样的方向跟我期待的不一样的方向不一样，听得懂吗？啊，它不是辣跟别人不一样哦，它是整个味道跟别人不一样。它让我联想到泰国有一个酱叫做罗旺子酱，把那个酸拿掉，只剩那个咸度跟辣度。它这个辣酱很特别，它又有那个豆瓣酱的感觉，也有那个酱油的香，可是它味道又不是豆瓣酱，很复杂的一瓶呢。也一样是微辣，各式各样的味道都有出现了，连甜辣酱的那个味道也出现了。其实在其他品就是可能只有这两个味道，可是这个呢是所有的味道都有出现了。如果问我它味道怎么样，我会说特别。吃完了这些辣椒酱，这些辣椒酱呢听说是全台湾最有名的，就是台湾人必须知道的，所以没有出现在这边呢就代表没有被他认同就是不过关，因为他都不买来给我吃了。然后呢，我是觉得第一名我印象最深刻就是不出乎意料的东泉辣椒酱，它是蛮好吃的。我用蛮好吃这个字，因为我真的不想要再称赞它了，点称赞它太多了，我不希望我变成这么好的网红然后呢，我有印象的，因为其实讲真的这几瓶我忘了差不多，可是我记得它的味道的有两瓶，就是龙红豆乳花生辣酱跟日新辣椒酱。这两瓶呢我是对它有印象的，摆在一起它味道是非常的突出的，其他瓶我反而就觉得有种大同小异的感觉，有细微的差别，可是那个差别呢很快就会忘记了。然后选部呢，我在这边给台湾的辣椒酱拍拍手，因为没有雷，没有不好吃的。好了，那所有观众的呢，我下一站就这边先开始，我的